太熟练了，年头太多了，干了18年呢。哎呀，真是宝，从小在干，气源啊。听你说是传承了4代了啊。爷爷，你这就别说了，父亲也没了。哦，味儿吃这么多年了，你看这个啊，味儿好哈。哦，好的。你这个工具与别人那也不一样啊。能一样吗？这工具能一样吗？看着扁铲就不地道啊！那可不，那外行干的。这我们家三个孩子都干这个，姐姐也干，弟弟叫杨弟，弟弟也干。哦，为嘛干呢？就是父亲那都这样传下来的，干这一辈子了。我们都不愿，一开始都不愿干，没办法，现在。这辣子面酱都自己调的哈，都自己弄的。哦，这全国各地你要说的煎饼果子，为嘛写天津煎饼果子？就是从原地是天津人干，搁芝麻呀，搁嘛那个调那个味道，那就胡来了。你要去吃专门吃那素的，才能尝出来天津最好的一个煎饼果子。这就是那煎饼果子的原料哈。对。它的原料主要是什么？主要是绿豆。主要就是绿豆。主要是就是绿豆。哦，不是，不添白面什么的。不能添啊，那吃出来好了，吃出来天津特色了。哦。有人没告诉你说吗？哎，我在别处买一套煎饼果子，我也吃着吃着，哎，那吃不下去了。怎么到您家煎饼果子怎么还想吃呢？我说你也错了，我说你在家里跟做饭似的。这一道菜你要炒好吃了啊，你只能多吃半碗饭。是，你要炒不好吃了，连饭都不想吃了。是，他胃口一开开啊，对，他吃你吃着，只要一想胃口一开，还想吃。哦，知道吗？啊，哎，这是纯正天津人自己带鸡蛋。对，天津的特色。特色。刮得多匀啊！啊，这放一个鸡蛋，放俩鸡蛋？这就看人家那个饭量了，看人家味道了。哦，有的正常一般的是俩鸡蛋，有的就愿意吃一个鸡蛋，还有个嘛的专门吃你的胃。啊，看这煎饼，这就低了。这低了，看了，哎，弄低了啊！来，这个皮儿就是软中再脆，对，就得吃它这个皮儿的味道，哦，就吃这个面，哦，吃这绿豆面，绿豆面，哎，哦，还增加一点，还加一点其他的调料，那面里绝对有配方呀！啊，哦，对，啊，你看你这果边特别脆哈，对。这自己砸的哈吗？对，自己有师傅砸的。哦。一天大约能卖多少套？现在差多，以前高卖多，以前我俩，得卖个600多套。600多套。你吃辣子吗？我不吃。这一套就吃饱了，饱不了，我告诉你饱不了，好吃饱不了。谢谢。尝尝它是素的，什么没放？和新疆生产建设兵团报告，新增确诊病例33例。你看它什么没放？也没放骨，没放鸡蛋。味道特别十足。从1号开始，我国首次新冠疫苗在这果边特别脆。
吸毒污垢，多省多地完成了首针接种。期间呢，随着疫苗上市和产能的提升，这个皮儿啊，有滋味有味儿，特别香。一月一号，一个俩，一个一套，下一个。这大哥也是老顾客。哎呦，这是吃了我十多年的这个老顾客啊！啊，大哥，你吃了多少年了？十几年了。哎，你感觉他怎么样？倍儿棒！你吃，妈二十年了，你吃妈二十年了。哎呀，我刚干他就吃。啊。